大家好，我是橘子。最近一段时间没有更新视频，是因为我那个生病了，有点不舒服。就是之前我有点那个身体上不舒服，然后强制带我去医院检查，做了一个检查发现就是医生说那个身体上有一个小信号哈，然后需要做一个那个微创那个小手术，然后强制当天就让我给我预约了。然后就也做了，做完之后，其实他这个手术特别的小，也不是，也没有，就是大家不用担心哈，就是非常小一个小手术，但是可能是因为我体质不太好，就是做完手术之后我就连续发烧，然后发烧医生就建议住院嘛，住院就是输水呀、消炎之类的。本来觉得就是一个小小的微创吧，小微创的话，然后本身觉得当天就能出院了，因为医生也说了，像橘子就是刚才说的那个小事情的话，本身很多人去做那方面的微创的情况下，当天做了，当天就能走，然后的话就是24个小时后，或者说就是1、2天吧，就是基本上就能够恢复自己的正常生活。但可能是橘子这段时间比较操劳吧，然后身体免疫力差一点，所以说呢就是又是发烧又是咳嗽又是吐痰的，反正就是医生说正好住个院，给自己补充营养，然后的话在医院里的话，然后还可以走医保，也可以报销这样子。真的非常的不好意思啊，让大家担心了。也非常感谢，就是关心我的朋友啊，很多朋友说那个橘子就太累了，然后就好好歇歇，休息休息。谢谢你们。但是也有一些朋友说，橘子是不是做那个人流了？其实我看到的时候觉得也挺可笑的。不是哈，没有。那个我现在呢有1儿1女了，我也没有想着去再要个小孩儿。假如说真的是意外，他来了，我也不会说去就是做那方面的打算，我肯定还会再要，因为我也特别喜欢孩子。对，本身也养得起，之所以不要，是因为自己精力有限。如果孩子太多的话，对吧？养是养得起，问题是自己太操劳了，太辛苦了，把身体累垮了，到时候坑的还是孩子，对吧？接下来的时间就是说我那个就是好好的配合医生这输水，养好身体。以后呢，我也会多照顾我自己。只有我自己的身体好了，才能更好的照顾孩子，照顾我的家人。反正就这2天吧，只要你这边就是不咳嗽了，是吧？医生说其实现在也可以出院，但是想着说不是可以报销嘛，让你在医院里多补充几天营养，顺便休息休息。消炎主要是消炎，我这个咳嗽。我其实咳嗽，我小的时候就生病容易咳嗽，但是有好长时间就好长时间没有怎么生病了，但是没想到这一次可能是身体素质实在是太差了吧，然后就又是发烧的又是咳嗽的，也挺折腾人的。还有一些朋友说的是，咱家平时吃的这个饮食上是吧，太油腻了是吧？但事实上这方面只是视频中大家看到我们拍的很油腻，但实际上真正吃的时候也没吃多少，再加上又不是天天吃那些油腻的东西。还有就是说这个油炸的这个频次其实不是很多次的，只是我们拍视频的时候就是拍出来了。可能大家觉得比较多，就是我们饮食清淡的视频，基于拍视频的原则，可能我们也不想去展示这个东西，因为本身拍视频嘛，你要是每天都那粗茶淡饭，喝粥吃馒头的，是不是？本身太平淡了。当然，这个油炸视频大家可以看频率哈，可能真的没有那么多。就过年的时候炸一下，平时的话，然后1年隔3差5，让炸那么几次。你相比较1年365天，这个频率已经很低了。你想这1年300多天的其他的300多天，对吧？本身饮食上我们都肯定知道呀，重油或者是油炸呀什么的，长期吃肯定是不好的。我们也没有长期吃，本身也不是这方面的影响啊。再次感谢大家的提醒。对，大家也是在关心我们的饮食生活嘛，这一点我也有注意到的。
然后像我们家有老人有小孩儿，其实我们这个饭呢就是不是像大家说的是那个经常油炸呀或者经常辛辣什么的，品类不是很多的，这一点大家放心。对。在这里呢，我也希望大家呢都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真的只有你自己生病的时候，你才会想很多事情。比如说我这次生病了，然后我住院了，我就想了很多。我想的是之前的时候好像就是太在乎孩子，然后太在乎家人，关心这个，关心那个，然后没有把自己放到心上。以后呢，我也把我自己照顾好，也希望大家都把自己照顾好。只有你把自己照顾好的同时，就是你自己身体好了，你才能顾上你的家人，还有你的家庭。再次感谢大家。是的，是的，就包括说橘子住院这几天，也没有给姥姥说，怕姥姥担心。你说橘子也是个操心的命啊。你说都住院了，还念叨着，因为我们就是姥姥的老伴儿，就是姥爷嘛，他去世的早，60多岁就走了，橘子还念叨着说姥爷继承，然后没有去陪姥姥之类的。当时我就安慰他说，我说当下最要紧的就是把自己照顾好，咱们珍惜眼前人。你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的情况下，咱们才能照顾身边的家人还有亲人，这是有一个前提的。爱自己才能够去爱别人，大概就这样。走吧，咱伺候你几天，你歇歇。对，辛苦你了。哎呀，这边这个病房里环境也挺干净的，带你下去透透气，走走。他们说也得适当性的散散步，但是不能剧烈运动。再接着下去晒晒太阳，这里面天气好。然后你看我们这病房多干净啊，因为它这边是一个妇幼保健院，所以说呢也让个别朋友就是误会是不是做流产之类的，这东西我们看来也挺可笑的。如果真的有小生命来的话，我们会坦然接受。今天上午的水送完了，刚护士给我拔了针。反正每天就是都会输一上午水，都是上午输的。然后后续出院之前再做一下检查，没有问题的话咱就出院，好吧？反正就这几天。来，你看我的手，这个尖子扎的这个手都扎肿了。扎肿了，这个手。所以啊，人是吧，有啥都别有病。那穿上你的这个羽绒服吧。在医院里住了1个星期了，然后在医院里啊。给我那个抽的几管子血，然后就抽的也是一点脾气都没有。所以大家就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呀，不要感冒，不要生病，不是感冒，不要生病。确实憔悴了，到时候感冒严重点。到时候出院之后是吧？这2天也没洗头，也不敢洗头，怕着凉。可以下去走走，你要穿着厚衣服。对。其实外边应该挺暖和的，这2天。看还是有点咳嗽。对，嗓子不行。医生说我出去的时候要戴着口罩，不要喝那个凉气。还有一点就是说，虽然只是一个小微创，每个人的体质也因人而异，是吧？有的人体质好的话，可能当天就可以走，然后第2天不影响正常饮食。可能我们就是也忘记给朋友们说了，那天我们检查的时候下着雪呢，也可能跟下雪天气着凉也有点关系。应该是的。就下了1天，第2天就停了。等我恢复好了，估计得那个1个月、半个月吧。这个月底之前，就有1、2个星期就差不多了。这第1个星期，我看你这都差不多了，只要不咳嗽就没啥问题了。对，以后我以后自己也多注意点。有的时候我这个人就是晚上玩完之后，就是可能会就回复一些朋友的那个评论呀，有时候睡得也比较晚，以后就不熬夜了，早点休息。就是一个小微创，它也不是那种就动刀子之类的。之前剖腹产的时候，第4天、第5天都能下院了，是吧？第4天、第5天就能下地了，是吧？对。行，走，咱出去透透气，走吧？这边是个阿姨，也是上午来输水，输完水之后，对吧？这边中午了，应该是去饭堂吃饭去了。你发现没有，下来之后就得一个病房里，然后要躺着抢。多走动走动。
嗯。这天暖和了，感觉咱穿的，我穿的衣服都有点热了。但是不能给你穿外套，怕着凉。这也是你这也是刚好，就是头2天做完这个微创之后，身体不适应，老是发烧是吧？反反复复的，也不是高烧，就那种低烧。这不说，高烧也烧了，吃完药它退了，就咱的那个低烧是一直起烧。是的，是的。然后我陪你走走，陪你花都开了。陪你走2步，然后待会儿带你去营养餐厅吃点饭，吃点清淡的这2天。